欢迎观看设计素材周刊第76期，一起了解最新的设计素材和资源。本周设计资讯：新设计工具 Motif， 该工具是国内猿辅导团队研发的，面向 UI 设计师的工具，提供了 AI 设计系统、AI 组件和 AI 布局。该工具目前属于内测阶段，感兴趣的可以前往官网申请。8月2日，Figma 团队宣布其色彩配置文件加入了对 Display P3 色域的支持。相比于 sRGB，Display P3 具有更加鲜明的色彩，视觉清晰度也更高，更适合那些用于 iOS 设备或视网膜屏幕的设计项目。产品推荐：将图像转成像素工具，该工具支持绘制像素图像，并且支持导入图片转换成像素风格，同时支持编辑 GIF 导出到本地。Figma 自动布局小部件，它可以在分区中将内容按自动布局的方式进行排列，支持方向和间距的调整。Figma 创建 3D 形状插件，插件中提供了预设的基础形状，支持调整角度、高度、厚度等参数，快速插入到 Figma 中。Figma 创建波浪形状插件，该插件集成了多种波浪的形状，还支持修改波浪形状的层数、形状、密度等参数，实时预览，点击即可快速创建。设计素材：这是一个网页在线图标库，2000多的图标数量，支持单色、双色两种绘制方式，支持中文搜索图标，还提供了 SVG 插图，这些都可以随时下载。方正字库携手喜茶发布全新定制字体，喜茶中式灵感体。该字体包含3个字重：细体、标准、粗体。该字体在宋体的基础上融合了黑体，也非常适合喜茶的品牌。这是一个正在进行中的资源，该套件使用 Figma 中的变量来设计组件，为设计提供了一致性，支持光明和黑暗主题的切换。Figma 样机文件，这里面包含了苹果设备大部分的型号和样机模型，还有谷歌的样机，这个文件的质量很高，建议收藏。以上就是本周设计素材周刊的全部内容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是四乙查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